熟点娱乐圈的大咖，有的靠颜值，有的靠才华，在自身领域这天王天后做的是稳稳当当。近日杨宗纬现身上海某品牌专享音乐会现场，看着明星们每天的各种八卦头条，杨宗纬却是娱乐圈鲜有的一股清流，专注于音乐作品。现场杨宗纬呈现一系列备受热捧的精选歌曲，包括其实都没有、初爱、一次就好等，令听众们畅游在音乐的美妙海洋中。我也曾经做梦过，后来遇见我，我们能留下的其实都没有，因为我有特别沧桑的喉咙，它让我很怀旧，假装我很痛。情到浓时，杨宗纬更是泪洒现场，感恩自己能够一直专心做热爱的音乐，颇为感动。听到这个，就是唱到现在，我觉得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情。不知道你们台下会感觉怎么样？但是我很开心，我